小故事屋。嗡嗡嗡，嘿，嘿，哈哈，嘟嘟熊接球，嘿，好嘞，嘿，哈哈哈，接到了，嘿，嘿，哈哈，哈哈哈哈哈！97、98、99、100，嘿，我葫芦猪是跳绳高手。好累，咱们休息一下。葫芦猪，你也擦擦汗吧。这点汗算什么？啊，好累，好累啊！是啊，出了一身的汗。身上全是汗水和泥巴，我要回家洗个澡。是啊，出了一身汗，臭臭的。洗个澡，身上干净又清爽。走，走，洗澡去喽！洗澡去喽！洗澡多麻烦，一会儿就干了，我才不洗澡呢。嘟嘟熊爱洗澡，冲一冲，洗一洗，汗水泥巴全洗掉。泡泡浴，喜香香，草莓兔人人爱。左左左，右左左，叮当狗帅又酷。葫芦猪，洗澡啦！我不要洗澡，我不要洗澡。那可不行，不洗澡会又脏又臭，干干净净，大家才爱跟你玩。不要不要，我不要，我就是不要洗澡。哎呀，葫芦猪，葫芦猪，我就是不要洗澡。唉，这可怎么办好啊？小猴子，小猴子，是葫芦猪，好臭好臭！嘿，小猴子，咱们一起玩吧。葫芦猪，你好臭，我不要和你一起玩。算了，不玩就不玩，我去找草莓兔玩。好臭啊，哪来的臭味道？哎呀，是葫芦猪来了！草莓兔，草莓兔，我来找你玩呢。小松鼠，快跑！好臭！咦，人呢？算了，我去找小羊玩。小羊，小羊。哎呀，是葫芦猪啊！葫芦猪，你好臭啊！不要过来！奇怪，为什么大家都躲着我呢？真的有那么臭吗？好像是有点臭，怪不得大家都不和我玩呢。没关系，我陪你玩。对，我们陪你玩，还有我，还有我。不要，我不要和你们玩。葫芦猪，我们做朋友吧，我们一起玩吧。不要，我不要，救命啊！是嘟嘟熊家，嘟嘟熊，快开门，救救我！啊，葫芦猪，快进来！终于得救呢！这是怎么了，葫芦猪？不洗澡，身上有臭味，只有苍蝇跟我玩，我不要跟他们玩。是的，夏天可要勤洗澡，苍蝇才爱臭味道。我要洗澡！葫芦猪爱洗澡，冲一冲，洗一洗，汗水泥巴全洗掉，再也没有苍蝇追我跑。